久很久以前，有一个失忆的古老王国，他忘记了自己曾经的模样，忘记了铁路、机动车和飞艇。所有人都以为那些东西不过是神话和幻想罢了。后来有一天，一位名叫卡尔尼尔森的年轻钟表匠来到了这个王国，而他所做的一切彻底扭转了历史的走向。所有的秘密都埋在地下，然而那里黑暗幽深，鬼魂游荡，迄今无人敢踏足。只有国王知道通往地下世界的路，知道在那些古代的隧道遗迹之中埋藏着什么。无里层的最深处，陷入沉睡的地球做着至为疯狂的梦，在那里一切皆有可能。